他的那个李友廷，他有一首歌很红，叫《谁》。对，然后等一下唱这首歌就是谁，但是不是他的。对，我只是随便讲，他把他讲出来而已。好，我唱《谁》是大陆一个选秀节目叫《明日之子》，然后里面有一个选手叫廖俊涛，他写的《谁》。那虽然他是没有晋级啦，在某一个阶段就停了，但是我觉得这首歌很好听，我很喜欢，就把它送给大家。并没有求有谁能体会，告别胜做慈悲，同情才不会给我安慰，反而让我流泪。走得越近，心越像刺猬，更别想做慈悲，不如早就把我身外推，彻底粉碎。在你眼中我是谁？你想我代替谁？所有的人总先变虚伪，在我眼中你是谁？霸占被爱的滋味，拥抱让你好累，爱的多的先变虚伪。拿副歌，应该多少听过，听过就对。最喜欢做的环节就是大家一起唱。在你眼中我是谁？你想我代替谁？彼此交换喜悲，爱的多的人总先掉眼。谁？好，这首歌其实。